亨利·福特说，如果你去街上问大家想要什么，他们会告诉你，我想要一匹跑得更快的马，而不是我想要一辆汽车。这个是全亚洲最大的试车场，你会对试车有一个新的一个评价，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现车可以进了。我们是尽可能的不走线，能把弯心的侧向力给做出来。这个它是斜的是吗？对。这就是高环。这个视觉效果很好，很有冲击感。最高车速262。车上有仪器，每时每刻它都在监测。下一个咱们模拟突然间前面出现危险了，收油打方向，它证明技术能力的一种方式，它有点类似于所有重要的汽车公司做自己的赛车的车型是一个道理的，它其实也是做出冗余吧，只有非常低的概率才需要用上这些冗余部分。其实我问过一个全世界前五的智能手机厂商的老板吧，非常坦诚地跟我讲，就是说车跟大众消费产品是两个概念。那比如说苹果手机温度非常低的时候，它会那个自动关机，它仍然是全世界最好的智能手机品牌。但是车就不一样了，就它是跟人身的安全是极度相关的一个产品，不能容许说我出现哪怕是概率非常低的一个错误。对于汽车而言，它其实是工业时代的产品的巅峰之作了。1999年，第一台国产奥迪 A6 从这里生产下线。不过在奥迪内部，它的代号是 C5。如果向上溯源，它的原型车是1968年的奥迪100 C1，一路传承有序。不过时啊，现在都是大嘴了。这个中控面板太霸道了，这了解这些按键，我说我都要了解一段时间。然后现在都是屏幕了。对对，三块屏。现在更趋向于这个智能化和这个电气化。对对对，我的好奇是，一个大众消费产品，穿越50多年的数个周期，在拥抱变化与保持不变之间，它的边界是什么呢？现在一天可以下线多少辆车？3个班次600-700左右。生产线设备是不停。以前的奥迪 A6 它是更加饱满，棱线感不强。现在这个车型，那么棱线感就比较强了。从 A6 的C5 车型到现在 C8， 车身越来越轻，它强度是比钢件还要高。C5、C6 呢，颜色会单一一些，黑色为主。这是以前的，现在呢是这个七个颜色。C7 只有一个屏幕，C8 的话有3个大屏，基本上是取消了实体的按钮，都是靠触摸屏来控制。就是它内部叫 C5、C6、C7、C8，其实它里面它也有一个变化的一个。主线的吧，但它是工业时代的产品的话，它其实更考验的其实是你的确定方向上的不断的改进，它倒不是说每一次我都要有好多的价值加进去，反而可能会影响你工业产品的稳定性。大公司大品牌，尤其是那些已经非常卓越的品牌，他们在做出任何变动的时候都是非常小心翼翼的。那成本也是最高的，奥迪 A6 这整套的模具成本3到4个亿，属于汽车行业的像黑色黄金吧。每一次车型换代的话，模具至少提前1年到我们生产现场进行一个调试。 C5 到 C8 四个迭代过程里面，它有没有比较坚持的没有变的东西？对这质量精益求精的一个追求。老一辈的人会带着新一辈的人对这个技术进行一个传承。技术迭代不是会非常非常快的吗？老师傅对这种技术的理解还适用是吗？还适用。它不单单你说是一个熟练的工作，更加展现的确实是一种工匠精神。你是用户能看得见的，还是用户看不见的？
时间是好公司的朋友，是坏公司的敌人。如果你的产品，就是你做出的产品真的非常好，是吗？就是可能第一年有很多人认识不到你的产品很好，随着你的产品的口碑的传播，可能它就有一个缓慢的增长的过程，然后到了某一个点，可能你就会非常的成功，非常受欢迎。你对产品本身的那种极致的追求肯定是不变的。每一年创办了很多新企业，成功率呢其实特别低。嗯，大概我以前记得一个数，就是能活过五年的呢，都不超过7%。如果要活过十年的话，大概3%都不到。满街都是管理教程，到处都是破产企业。我办公室，我天天看彼得德鲁克是吧？德鲁克，我看完了，我也不会弄的。我就今天说领导晚上要喝酒，喝大酒。那彼得德鲁克没说喝不喝呀、啊，我还得喝呀、啊，拎上茅台就去了。是，结果喝辣了。嗯，第二天一想，再一看，德鲁克没说这事。你最后还得自己经历。所以，我们要所谓穿越周期，是少数人的事儿，是概率极低的一件事。所以，中国公司，就严格意义上，中国公司现在有算是经历过周期的吗？还是说还没有真正的周期的考验？应该说，像三四十年的公司都经历好几个周期了。对，中国现在活得最长的民营企业啊，是鲁冠球家族。万象，万象，68年、69年开始，但是剩下的企业，你看万科，38年。我们32年，那联想也38年，华为也38年，也就中国大部分企业都不到40年。但你今天知道的，除了这些有名的，没有名的活到40年，像这我还是很少看见的。是，这个就算很厉害了。是，基本上现在能传下来的反周期和活得很好的，基本上都比较专注的一些企业，不是。跨的行业特别多啊，啊不是这些企业。比如说，老板有个儿子从国外留洋回来，突然说要把他整大，要上市，估计把他们家就毁了。你不如给他点钱，你自己在边上做吧，别搅和我们这个事儿了，是吧？真的是这样。对，你比如把这带鱼做好，就是主打带鱼，那他就没做，他要开了20个店，估计垮了。就是规模本身反而变成了一个制约，是吧？因为规模啊，就跟我们盖楼一样，你盖到100米的时候是一个玩法，到200米又是一个成本和运营管理的一个挑战，到500米就是质的不同。很多人研究很多的一个话题嘛，就是说，当一个重要的创新出现的时候，就原有的大公司到底。是注定要被颠覆掉，还是说他们也是有可能去抓住这个变革或者重要的技术迭代，然后整个公司完成一次那个蜕变，就是你没有被新的变化或者新的重要的技术迭代所吞噬或者淘汰，而是能够成功的去拥抱它。其实就是商业史上也是有很多这样的先例的。消费的浪潮在不断改变方向，一家以生产燃油车为主的车企经受着外部消费大环境与电动车新势力冲击的双重考验。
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颁出优胜新能源销售顾问奖，来恭喜他们呢。随着这个汽车行业的电气化不可逆挡的这个势头呢，给我们的销售带来了新的挑战。这项奥迪新精英比赛已经举办了19年。这是全国经销商中销冠之间的比赛，既是属于销售人员的最高荣誉，更是向前线销售传递公司目标的有力机制。先让师傅做好准备。做好准备。好，可以开始。那我这边倒计时开始，准备考试，演员的已就位。好的。先生你好，我是奥迪的销售顾问吴浩然，很高兴为您服务。我是今天专属销售顾问黄林。奥迪 Q4 撞这款车型呢，免费赠送的一个充电桩。底下这一块的话，悬浮式方向盘，这是小灯。这边的话摆的是一台奥迪 A6L， 我们是分杠式前后的全景天窗。碰到急的时候，那您充10分钟也能跑100公里。四门两盖都是采用的铝合金的一个，还做了一个定格化的极限测试。您用这块屏幕会比较多一点。搭载了我们的一个矩阵式大灯，自打平台，致力于我们未来的新能源的发展。比赛结束，啊，谢谢。只能说正常表现吧，正常表现。比赛里，新能源这个词被反复提起。销售是来自市场的神经末梢，我想知道，这个巨型企业的神经末梢所感知的已经来临的变化是什么呢？车的那智能化跟那个电动化之后，它也有很多新的品牌就起来嘛，肯定会对很多老的经典的品牌，它肯定也会有某种冲击嘛。我为了这次精英赛的话，我还确实去竞品品牌去了解过几款车型，并且真实的去试乘试驾过，也体验了一下他们的这个服务。哎，对，包括来攻击我们奥迪品牌的一些攻击话术。电车是我们未来非常非常大的一块板块，所以说我们都会去体验别人新势力是怎么销售的。新能源是未来的趋势嘛，只要你做销售这一块，对不 对, 对，不管你哪个品牌都是一样的。对于公司来讲，还是需要有第一批的人去站出来。吃螃蟹的人，对自己来说是吃螃蟹的人，可能现在是、嗯、可能现在是吃腿啊。那螃蟹怎么还没吃到？那么奥迪现在的变化确实是非常非常的明显的，奥迪也在不断的进去、嗯、我们可以自己主动出击、嗯、输出自己想要的一个理念。乔布斯有讲过一句非常著名的话嘛，你必须吞噬自己，不然的话别人就会把你吞噬。很多的用户他就形成了这种认知，比如奥迪、宝马、奔驰做燃油车，哇，确实做得非常好。可能我要买电池的时候，我说嗯，特斯拉有它的优势，未来有它的优势，怎么改变用户的这种认知呢？现在问题在于很多客户不了解奥迪还有一款电动车，这是现在奥迪电动车其实最大的问题。不够了解，匹配是需要一定时间的，就精准客户的匹配，那肯定是需要时间慢慢去引导过来的。我自己的感受是，以前我可能说10句话，这台车可能成交。但如果在我们销量没有之前好了之后，我可能是需要说100句话，它才能成交。它始终会成交，只不过我付出的努力不一样了。那只能说强化我们自身，那我们要做到要首先更加的专业。在这个时候可能真的是应该修炼我们内功的时候，产品推广和能力同时具备的时候，我们自然又回到第一名了。决策者应该参考那些能听得见炮火声的人的意见。其实一线的人他反而是更加敏感的，他们是真正的需要去说服一个潜在消费者，然后他们会更清楚对方对这个产品真正的看法是什么，他的疑虑是什么。我们主题其实叫穿越周期，一个经典的产品和公司，然后他怎么做到10年、20年、30年甚至100年之后，这个组织这个产品还存在，还被大家去使用和看。现在对这个造车的这个严谨的态度和造车的这个逻辑肯定是永远不变的，我相信永远不变的。
电气化也是 A6 未来发展的方向。 A6 Avant 的一创是一个纯电的车型，我们以后就这个电气化的方向，包括未来的这个发展的这个趋势，在这个上面都会有更多的体现。我能理解，当新的浪潮到来的时候，你肯定会想马上要去跟着这个变化去变化，这样让变化的市场去接纳你，让你自己的产品的生命力也更持久一点。但其实更重要的可能是你要怎么变，你要怎么去看自己过去的资产和优势，怎么看市场的变化和趋势。可能你在变化的时候始终要想的一个问题是哪些东西是不变的，不变的部分甚至可能要比变化的部分更重要，因为很可能不变的部分才最终定义了你，并且让你在市场上脱颖而出。我就引用巴菲特的话，就是你要固守在自己的能力圈之内，就是你要明白你的能力圈是什么。就芒格啊，段永平也经常会讲嘛，不为清单，就是什么事儿是我不干的，就要保证他就专注。现在经济学家讲的呀，还有有时候讲的政策的观，我其实更关注的行业的观点，经济周期的观点，这对我来说更重要，因为行业规律很重要。你比如说青春期几岁来，更年期几岁来，这的拐点很重要啊。你不懂这拐点，光知道失恋就生气，失恋这叫小拐点吧？是，嗯，它没有带来更年期吧？但更年期这么大拐点来了，你不好好对付。所以尤其我们做生意特别有意思，有三样事儿累，就是算那些算不清的东西。人算不清的事儿，一生有三件事。第一件事，算不清挣多少钱。第二呢，算不清有多少痛苦和幸福。第三就是算不清什么时候以什么方式死。这三个问题合起来就是利害、苦乐、生死。你好，你是谁呀？我是时间。你的名字是时间？我是时间。哦，那你好，时间。我无所谓好不好，我是时间。哦，那你是做什么的？我不做什么。啊？你也不做什么？他有，他在整烟。他其实做不了。为什么？因为当你说你在做什么的时候，他已经过去了。好，我看曾经如是，包括我看如梦之梦，我理解就是您其实想要传达和探讨的都是哲学层面的，是那种命题，就是它是一个很深刻的，但是呢剧本身它又是一个面向市场的，就是这个东西里面它会有矛盾吗？它怎么去平衡这种？我不会想市场两个字，我会想说观众，我希望观众来看，来接受我这样一个在说这个故事。那这个故事本身，曾经如是，有没有它的难度？当然是有，有没有它的哲学层次？当然有。但是你如果这么说它是哲学的，就反而会有反效果。人家说哇，我干嘛来上个哲学课？一位智者说，这个世界上说来说去只有36个不同的。另一位智者说，世界上只有七个不同的故事。还有一位智者说，世界上只有六个不同。有一组数据表明，中国中小企业平均寿命仅有2.5年，集团企业的平均寿命是7到8年。我问过很多企业家，如何才能基业长青？万科38年，我们32年。联想也38年，华为也38年，中国大部分企业都不到40年。没有人会想做个戏，就是演两场就没了。身边最常听到的词语是变化。如果疫情一直下去，那就是不能有剧场。不确定，10年还没结果，我有点慌。震荡。周期。它衰退的时候，是因为有新的形式出现。我常想，
这几个词的避免会是什么呢？那是什么东西我们都不是很清楚，你不要问我，我真的不知道以后怎么办。说一个真事哈，这几十年北京从90年代初做房地产一共有四个项目，这四个老板今天的命运是这样的，两个抓起来了，其中一个抓了两次，剩下两个，一个就是作为一个人你在乎什么，你作为一个艺术家你在乎什么，你作为一个企业老板你在乎什么。是时候重新打量这个世界了。经过了漫长的3年，如今冰河解封，一切重新流动。作为一个商业记者，我站在价值重估的十字路口，充满疑问，渴望答案。本节目由时代价值创造者新奥迪 A6L 赞助播出。没有了，我忘下架了，你能不能我给你取消啊？是五家交通机件啊。点完了点儿。在北京的十几年里，楼下这家餐馆几乎成为了我的食堂。诞生于1979年的招牌被显著地挂在墙上。稍等一下哈，我的外后厨我也不知道。直到要做这期节目，我才意识到它是离我最近的穿越周期的样板。哥们儿，哎，哎，对，怎么样？生意怎么样？还行吧，明儿就放假了，明天最后一天，今天是最后一天啊，今天最后一天，对，然后明儿我们基本上就是该回老家，回老家了。就我跟太太，我们经常过来嘛，包括一些朋友，对对对对，我们感受就是哇，这个餐馆特别任性，对，直接什么节都放，我应该也吃了十几年了，是吧？每次一看着您这头发就知道，对。对，因为我们也经常看到朝阳区第一家个体餐馆，对对对对对，啊，成立1979年啊，对。从1979年到现在，我那天粗略的算了一下，应该有200多万人来到我们这儿吃过饭。44年了，一晃这个，我是45岁，嗯，对吧？对，差不多同龄是吧？对对对对，反正希望能给他做到50岁。嗯。那人家说百年老店，那我看看我们是吧，有没有未来？先做一半，对，现在咱我们先做一半。哎，王老师，你好，坐这儿哈。嗯嗯。你看人家成立于1979年，比你们公司历史要长是吧？早多了的，我们是91年，嗯，太不容易了，还现在还在，就一家开了一家，还是开了好多家？他们是。40多年只开了一家，然后是去年才开了另外一家店，这是对的。对对对，是对的。开餐馆反正就几种开法，嗯，全世界还有这样子很多，就是店非常少了，做的非常好吃，嗯嗯，而且活得非常长。比如有一个公司很有意思，嗯，也有100多年，嗯，我们的一个朋友，日本的，他那个公司靠信念，靠信念。他就是说他们家3、4代人就一个信念，做全世界眼儿最小的筛子，嗯嗯，所以一代一代人把那眼儿越做越小，嗯，因为你做小了有一些粉末颗粒太大了就下不去吧，对，嗯，所以相对过来就要把那粉末怎么做得更小啊，所以他就做成了世界
眼最小的筛子，这是他们家的几代人的信念啊、嗯。有一段呢，经济不是特别好，嗯，他们就不赚钱，他就等，嗯、一直等，最后等到了一波，嗯，一波什么？你记得有一段之后，佳能复印机、嗯，到处都用复印机，对，全世界的复印机几乎100%用他们家的筛子，嗯，复印机那个滤网都是他们家的啊。嗯哦、听您说的，有一个点给我印象特别特别深。就是有一次您说中国这么多做地产和商业地产的，说你看我们所有人加起来的，可能我们在品牌上面的价值还比不过一个国贸。说你看人郭鹤年这老先生就在那儿，也没有拿那么多地，就是精耕细作。这个就做法不一样。你比如我们国内地产大部分做的是制造业，对吧？你做了卖，做了卖，嗯，你比如一年卖几万套房，嗯，这是制造业。这制造业呢，它就算的是成本利润收入之间那点差。但是商用地产他们做的不是资产，他们资产管理，相当于你给他一个物件，他把它维护好，对，那个宝石一直放那，慢慢慢慢来增值。国贸它就一个楼，一期二期三期加起来就100万平米台，30年就做了一次决策，嗯，盖好。但是这30年他再把那些所有的细节都越补越好，越补越好，就变成了门槛，别人就没办法超越它，因为它细节嘛。我们光说护城河，护城河里头有一种就是细节。他说的一个有意思的是，要想活得久，嗯，就要减少决策，减少决策。为啥呢？你想人为什么犯了很多错误？欲望太多，嗯，想要的东西太多，你不是老决策吗？你这逻辑不能错，价值观不能错。那你做一个很持久的事情，你的逻辑基本上被过去经验都验证过了，它是对的，所以你也不会跑偏。你像这个楼的市盈率啊，这些都不像现在什么直播电商这新兴的东西那么高。是，但是它就是个着实的一个东西。对，而且也不是你天天去报道啊什么，没有报道，天天网红啊，你没人注意，谁注意他呀？你看他这个老板特别闲，他不忙。你想30年就弄这一件事，但是你看像您说的这些，它其实某种程度上都是有点反人性的嘛。比如说你要知道自己的能力是有限的呀，对，要少做决定啊，对，这些东西都是反人性的。做一些产品，嗯，哎，不怕小，不怕慢，就慢慢做，嗯，然后明白了，反正是让做就做，嗯，几十年就做下去吧，嗯嗯，哎，那最后就可以穿越周期。是。所以我们在5年前我们就离开了这种高周转高杠杆的开发。原来我们只做一个事是赚慢钱，我们现在叫赚慢钱、赚小钱、赚长钱，嗯，赚安全的钱，嗯，慢钱、小钱、长钱安全的钱，嗯，穿越周期挣的都是这个钱。如果让你拥有60岁时候的这种认识，你回到20岁还会那么忙吗？那你要有60岁的认识，你就不那么忙了。因为20岁，因为你确实不太确定，就是机会又好像大把都在，时间又很多，嗯，你就会做一些跟风的呀、啊，或者说冲动性的事儿。现在要慎始。